好，这里是华人生活网，我是星辰。下面让我们来看一下今天的资讯摘要。疫情复燃，美国八月恐日增30万例，75%以上全美接种几乎已经不可能完成。Delta 高传染逆转抗疫策略，以及对于 Delta 变种的一些常见问题回答。根据华友显示，7天平均日增确诊病例从不到6周前的近6万例增为7万多例，日增确诊病例则回升至今年2月水准。在上周之内，美国7天平均日增病例增加60%，每天新增住院病例增加40%，新增死亡病例增加将近30%。最近7天，平均每天新增300多人死亡。疫情升温有几个原因，一是 Delta 变异株散播。美国疾病预防管制中心 CDC 估计，新病例中超过80%是 Delta 病毒引起。另一原因是民众放松警戒，不再戴口罩。接种完毕者比较不会容易去接受检测，也比较容易对新冠轻症掉以轻心，误认为是感冒。研究团队的最新调查显示，美国会在4到5周内达到疫情高峰，一周新增超过100万个病例，平均每天14万例。以下是对 Delta 变种病毒的一些常见问题回答。提问：为什么人们会担心 Delta 变种病毒呢？回答：Delta 变种病毒正式名称为 B.1.6.1.7.2，被认为是迄今为止传播能力最强的变种病毒。它的传染性大约是原始病毒的2倍，感染 Delta 的人携带的病毒可能比感染原病毒的人多1000倍，而且持续时间更长。其他相关证据表明，该变体可能能够部分逃避接种后免疫系统产生的抗体。提问：如果我接种了疫苗，我需要担心生病吗？回答：目前还没有关于所有疫苗如何对抗 Delta 的良好数据，但研究表明，包括辉瑞生物技术公司、莫德纳和阿斯利康在内的几种广泛使用的疫苗，似乎保持了对抗 Delta 的大部分效力。与其他变种相比，在已经完全接种过疫苗的人群中， Delta 可能会导致感染，这些感染往往是轻微的或无症状的。CDC 的文件指出，这些疫苗可以预防90%以上的严重疾病。提问：如果我接种了疫苗，还会传播 Delta 病毒吗？回答：CDC 认为这是可能的。根据 CDC 的内部文件称， Delta 变种疫苗突破病例的传染性可能与未接种病例是一样的。提问：我可以怎么做呢？回答：接种疫苗。接种会降缓变种的传播，并降低出现更危险变种的几率。口罩也可以提供额外的保护。研究表示，在美国疫情会持续升温到8月中旬，届时每天会新增30万例，预计9月每天会新增1500人病故。今天 CDC 继续公布了一系列的数据，这其中突破性病例，也就是完全疫苗接种后感染的数字尤其引人关注。根据 NBC 的报道，全美至少有12.5万名完全接种疫苗的美国人检测出新冠阳性，这其中已经有1400人死亡。截止至本周末，美国完全接种疫苗的总人数大约为1.6亿，突破性感染125682例，占总比例的0.077%，也可以理解为大约每1300人中就有一名接种者感染。但需要注意的是，突破性病例的组数可能高于125683例，因为包括宾夕法尼亚州和密苏里州在内的9个州没有提供突破性病例的信息。而像佛罗里达州这样的疫情大州，不提供突破性病例死亡和住院总数。也就是说，有突破性病例但没有表现出症状的接种过疫苗的成年人，可能完全没有出现在数据当中。另外，我们看到12.5万感染的人群中，1300人已经死亡，已经达到1%以上，死亡率并不低。专家指出，这其中老年人死亡率依然是最严重的。华盛顿州信息显示，52名突破性死亡者中有27人已知与长期护理设施有关。在路易斯安那州，有严重后果的人的年龄中位数是73岁。对于像犹他州这样公布数据的其他州来说，在过去的2个月里，很明显突破性的案例已经在加速了。在犹他州，2021年6月2日，该州312个新病例中，只有27个或8%是突破性病例。根据该州的数据，截至7月26日，有519个新病例，几乎20%或94个是突破性病例。另外，网上也有网友的一些解释，
目前全美的完全疫苗接种率为全球平均的4倍，但是全国疫苗接种的瓶颈仍未突破，过去两周增加不到300万。这其实也意味着全美想要达到75%以上全美接种几乎已经是不可能完成的，因为目前全国尚无任何一州的疫苗接种率达到70%，接种率达到或超过60%的州只有5个以上，接种率50%以上的州包括加州在内共有20个。而今天还有一份具体到疫苗接种的详细数据，也似乎解释了为什么一些州的接种率无法上升。年轻人以及黑人和西班牙裔美国人是对接种新冠疫苗犹豫不决的最大群体之一，但同时许多农村地区的疫苗接种率也低于城市，也就是说农村的白人群体也是不接种的主力。疾病控制中心报告说道，18至24岁的美国年轻人是最犹豫不决的群体之一，他们占美国人口的9.2%，但只占疫苗接种人口的8%。一项单独的调查发现，该年龄段未接种疫苗的人中有25%的人坚决不打算接受疫苗注射，给出的理由是要不然是不怕病毒，要不然是怕疫苗。而在族裔问题上，亚裔与美国原住民虽然是占比最少的族裔，但是在接种上也是最积极的族裔。在几乎所有报告数据的州中，只有不到一半的黑人和西班牙裔美国人接受了至少一剂新冠疫苗的注射，包括一些州中只有不到1/3的人接种了疫苗。同时 CDC 的数据显示，老年公民是疫苗接种率最高的群体，92%的65至74岁的美国人和87%的75岁及以上的美国人至少部分接种了疫苗。到目前为止，男性接种疫苗的可能性低于女性。不过另一种说法是 Delta 变体每感染一个人就会传染给另外8个人是个伪命题。如果是这样的话，那么英国的病例就不会持续下降了。所以综合 CDC 今天的补充数据来看，小编认为有以下几点。首先，随着接种疫苗的人数持续增大，突破性病例的数字也会继续加大，民众应该适应突破性病例这个词为常态。二，无需把突破性病例与疫苗无效挂等号，最起码目前来看，美国的确诊数字还证明疫苗非常有效，但数字从年初开始统计，后面随着 Delta 比重在美国加大，疫苗的有效性肯定会大大下降。三，老年人不管打不打疫苗，依旧是高危人群，需要特别注意。四，美国疫苗接种率以人口、教育、族裔、年龄各种原因分配非常不均，即便大城市内也会出现区域变化明显，华裔朋友们最好还是戴上口罩，因为踩雷地方实在太多。五，政府现在不管是说1传8还是给钱等等，都是在极力希望大家多打疫苗。不知道大家如何看待上述这份数据报告呢？从周二开始，联邦卫生官员就改变了态度。 CDC 建议在部分地区的公共室内场所，即使是完全接种了疫苗的人也应该佩戴口罩，因为高传染性的 Delta 变种病毒正在激增。他们还表示，公立学校的每个人都应该戴口罩，这也在全国引发了激烈讨论。一些州和地方政府、学校及企业争相遵循新的指导方针。 CDC 的一份内部文件描绘了一幅严峻的画面，与其他已知版本的病毒相比， Delta 变种和水痘一样具有传染性，更有可能引发严重疾病，而且更有能力突破疫苗。本周强制接种的势头有所增强，拜登周四宣布所有联邦文职雇员都必须接种疫苗或被迫接受常规检测、保持社交距离、戴口罩要求和大多数旅行限制。几小时后，五角大楼宣布了类似的疫苗政策，纽约、加利福尼亚、波多黎各等地也纷纷效仿。由于担心法律和政治上的阻力，雇主们推迟了数月才做出有关强制接种的决定。本周，沃尔玛、迪士尼公司、谷歌、脸书、优步等公司陆续宣布要求员工强制接种疫苗。沃尔玛和 Sam's Club 还表示，无论员工接种状况如何，在新冠病毒大量或高度传播的地区工作时必须戴上口罩，并强烈建议热点地区的顾客在购物时也佩戴口罩。这与7月初举国上下的乐观情绪截然不同。
当时拜登总统曾承诺美国人将在独立日恢复更正常的生活，称这个节日是自由之下的开始。然而在马萨诸塞州普罗旺斯镇，该地国庆庆祝活动之后开始爆发的疫情已经发展到880多个病例，其中近3/4是完全接种疫苗的人。在美国超过1.62亿的疫苗接种人口中，每周也有3.5万名接种者出现无症状突破性感染。过去一周，平均每天报告的新冠病例超过7.72万例，比2周前增加了150%多，高于一个多月前的每天约1.1万例。报告的新死亡人数上升了10%，过去一周平均每天有301人死亡，住院人数也在增加，平均每天大约3.94万人，比2周前增加了74%。专家预测，病例将在8月中旬左右达到高峰。今年冬天重返学校和假期期间，还会出现新的激增。据报道，Delta变种已经在182个国家被发现，并且现在是其中许多国家最常见的变种病毒。世界卫生组织在周五的新闻发布会上说道，在过去的一个多月里，世界上大多数地区的感染人数几乎翻了一倍。4月初 ,Delta 变种仅占美国病例的 0.1%。CDC 现在估计这一数字已经达到了 82.2%。新冠疫情已肆虐1年半之久，疫苗接种工作也持续推进。然而层出不穷的变种病毒却让这场战争愈发扑朔迷离。新的挑战不断冲击着美国的抗疫防线，越来越多的问题随之暴露出来。最后，小编还是真心希望大家不要对新冠掉以轻心，戴好口罩，尽快接种疫苗。好了，以上就是今天的华人生活网资讯节目，明天同一时间我们再见。